不开玩笑，美团闪购马上就到，感谢30分钟好货到手的美团闪购冠名播出。番茄是个宝，茄皇错不了，感谢约一颗阳光番茄在里面的茄皇联合赞助播出。让生活更开心，感谢国民白酒老村长特约赞助播出。96倍乳黄金续航母源自护理，感谢守护宝宝闪耀成长的 A2 紫药 HMO 婴幼儿奶粉赞助播出。找回状态，脉动回来，感谢随时随地帮你 call back 好状态的脉动行业赞助播出。聊天吃乐事，分享更快乐，本节目由片片薄脆乐事不停的乐事赞助播出。真好笑，真有机，本节目由3方认证真有机的海天有机赞助播出。节目现在进行到第2赛段了，我们第2轮有一个主题，脱口秀是你的矛还是你的盾？坐在上排的是矛阵营，下排的是盾阵营。我没什么好说的，都在这个灯里了。世界，女性在这个世界里的地位是完全不一样的。脱口秀对我来说更偏向于毛，是毛，是毛，是毛。以话筒为矛，刺破生活中的那些荒唐的地方。我希望有一天我能像弓箭一样，咻那样射出去。是我叩问自己和叩问世界的一把长枪。我是真诚的马，我是好笑的马，我的段子是有意义的马。不尖锐，但是我觉得它也是可以扎到深处的。我想象里它可以扎穿地球。是我的盾，是盾，是盾，是盾。我的目标壳子了，就是说壳安全。可以把我完完全全的盖住，幽默护体，保护自己。一个笑脸，一个盾，用微笑圆满的抵挡伤害。舞台上那束光就是这个盾的形状。享受舞台的时候，你就会忘掉很多东西。我的盾是观众一声又一声的笑声和掌声累成的。变形金刚变身一样，蹭蹭蹭蹭蹭蹭蹭，我拿着噌来抵御前面的所有的痛苦。由美团闪购冠名播出的脱口秀和他的朋友们第2季，欢迎大家！节目现在进行到第2赛段了，第1轮我们淘汰了17组选手，不过还剩下了42组选手要来继续陪伴大家。大家知道第1轮连续录2天节目，每天都是录到凌晨3点。我这个年纪。年过50旬，真的巨大的考验。平时这个时间，真的睡了一觉都醒了，半夜起夜了。你们真的不知道，一天看10几个小时的脱口秀很恐怖，会笑死。其实说实话，59组演员确实多了，对不对？观众看的会很累，但是这演员吧，你如果要是不要。又很怕对面的节目要，也是好事儿。
但是自从有了这个2个节目以后，演员们啊都是香饽饽，两边都抢。我曾经想过，就是如果2边节目都来找我，我该去哪边？内心特别矛盾，因为2边都是好朋友，平时关系也非常好。经过我的反复思考，还好对面没有来找我，还是人家懂事，就不让我难做，对不对？而且就在这种情况下，还有网友说：“哎呀，一看到主持人是张绍刚，就不想看这个节目。”大可不必，不要因为我错过这么多优秀的演员，对吧？大家做一个设想，假设你请一个主持人很帅，那么我想请问，帅确实可以吸引人，但是太帅是不是太吸引注意力？甚至于演员表演的时候，你们会忍不住偷偷看那个主持人，到了最后，观众就不知道他到底是来看演员还是看主持人。但是当我在这儿的时候，你就知道看演员，对吧？为什么请我？就是要让所有的观众朋友们把他们的专注全部集中在表演的演员身上。我为你们牺牲了多少啊？有些人红了之后不领情，就我说这话的时候还在后面开小会，还在那儿哈哈乐。所以各位朋友，大家不要把我当主持人，你就把我当一个工具人。在这节目里面 QQ 我说工具人，你用那么使劲的点头吗，朋友？就我在这个节目里面的功能 QQ 流程啊，说赛制啊，念口播啊，再承担一些没有人愿意承担的工作啊。比如经常就有演员问我说：“张老师，我稿子不知道怎么开头，我能骂骂你吗？”我说：“你不是知道怎么开吗？”所以我跟你讲，各位，在这个节目里提我好使。所以我跟你讲，我都不知道怎么开场的时候，说实话，各位，我也提自己，管用的。而且这个节目里面也有观众说不希望我在台上说那么多，你们以为我想说？但凡4位校友团的老师，他们愿意开场表演，我用在这儿叨叨半天还被人嫌弃吗？他们4个人在那儿岁月静好，刚刚站在这里负重前行。对不对？然后我在这儿讲着的时候还要安慰自己，同时我的右边还有冷嘲热讽的哈哈声啊！我知道大家想看4位校友团的老师，是不是？是。比如，罗老师，各位，你们知不知道，我只是一个设问。你们真的就能做到呼喊他们4个人的名字，完全不提我，这样真的很伤人，朋友们。所以我也不说了，好吧？但是我现在告诉你们一件事儿算是一个小小的噩耗吧。接下来一整季都是我开场。好。罗老师，还是得您在这儿掌控大局，是吧？就是得有全局观，不用怕哈，开个玩笑，不用当真。我就是个工具人。节目组呢经常 PUA 我说你很重要。我要是再年轻30岁，我可能就会信。但是我知道我其实一点都不重要，我连拍灯的权利都没有。我在这儿说话的时候会被人打断，和有人哈哈哈没关系。我说多少都没有人在乎我非常清楚，有一个人在乎我，他就是美团闪购。他在乎的不光是我，他在乎每一位用户的需求。打开美团点闪购，30分钟好货到手。谁在乎我，我就在乎谁。谢谢大家，我是工具人张绍刚。同时，让我们再次把热烈的掌声送给校团的大张伟、罗永浩、李宇春、鲁豫，欢迎各位。
想问春春一个问题，因为春春原本呢说的是陪我们一阵儿，哎，结果现在呢变成了要陪我们一季。哇，太开心啦！我觉得首先就是我上一次来录那个第一赛段，然后我自己觉得我精神世界得到极大的满足，然后我觉得吃得很丰盛。这是最直接的感受。然后我回去之后呢，很多天我其实都在回味这个段子里面的一些梗。然后今年我感觉到所有的脱口秀的演员风格也非常的多元，也很不一样。谁会最后得冠军是一个不知道的事儿。我就挺想在这个夏天陪伴大家，然后来等待这一个时刻。再次热烈的掌声，欢迎春春。哎，大老师太厉害了！上次说给你们这个校友团起名字，现在春春。那太好了，太开心了。比如我们之前各位不知道啊，因为我们是 LLD， 就是鲁豫、罗永浩和我们是 LLD， 就是啦啦队。然后呢，我们春春来了之后，也是 LLDC 呀，DC 邓超怎么样？叫 LL 来了邓超。然后没，咱们可以叫啦啦长队，是不是？咱们希望咱们那个脱口秀能够越办越长，长春永远都是春天。好嘞，然后。我们还要欢迎一直陪伴着所有演员，以及给整个的创作带来无穷活力的编剧老师们的代表欧阳、海源、袅袅三弟，欢迎四位。坐在他们身后的是来自全国各地的脱口秀俱乐部的各位主理人，欢迎大家。然后2楼来自全国的喜爱脱口秀的代表们，欢迎你们。我们第2轮有一个主题。脱口秀是你的矛还是你的盾啊？在这个主题下呢，因为还剩42组，就由42组演员进行了选择。坐在上排的是矛阵营，坐在下排的是盾阵营。大国手，你为什么会选择矛阵营？你是一个很平和的人。我是觉得谁会选盾呀？用脱口秀做自己的盾，太脆了吧？行业没了，盾就没了。对，而且我觉得人不能把外在的东西当做自己的盾。我用脱口秀当矛，我自己就是盾。特别好，特别好。广智，你为什么选择了脱口秀是你的盾？刚刚大国手老师说的，我没怎么听懂。我觉得从创作上来讲，可能我们作为盾的选手是，我们很少看不惯这个世界。都是别人可能看不惯我们，对我们造成一些伤害，我们进行一些反击之类的。但我觉得这个矛和盾也没有那么绝对吧，可能就是选矛的朋友们，他们内心也是有非常柔软的一面的，就能听得出来，我们盾说话就是温暖且窝囊，就是反正就希望大家能平等的支持，就是每一个朋友吧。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4位校友团的朋友，你们觉得他是你的矛还是盾？其实我来之前，我觉得应该是盾。因为我觉得我的性格呀，然后我喜欢那些东西啊，包括表达的方式啊，我觉得好像都是比较被动型一点的，所以更像一个盾的一个状态。后来我在观看的过程当中，他们讲的一些比较犀利的段子、比较犀利的观点的时候，我发现，我好像又有一些反弹盾的一种状态，所以我觉得好像也有这样一些比较锋利的时刻。反正我觉得脱口秀应该是矛。因为脱毛效果特别好，是不是？什么玩意儿？然后但是我个人认为盾也肯定是有可能的，因为能够让对快乐更加敏感，对悲哀更迟钝一点，是不是？然后我今天希望各位毛的朋友都能够炸毛，好不好？都能够炸起来。盾的朋友都能够扭起来，牛盾，好不好啊？都是棒棒的。所以现在我给大家介绍一下第2赛段的比赛规则。现在矛阵营是20组，盾阵营是22组，人多的阵营率先表演。演员表演过程当中，现场的朋友们可以随时拍灯。如果票数大于等于290票，那么这位朋友将直接晋级；如果小于290票，就要暂时不公布票数，并且开启抢麦。另一方阵营的还没有出场的演员随时抢麦。如果抢麦的超过1个人，就进入到反选。如果没有人挑战，将从对方阵营当中随机挑选1位和他进行 PK。PK 结束以后，票数高的朋友晋级，票数低的朋友待定。如果2个人平票，并且票数都高于200票，双双晋级。如果双方的票数都低于或者等于200票，
那么双方全部都进入待定。本轮 PK 胜出演员所在阵营将继续派出演员来进行表演。如果一方的阵营选手提前赛完了，我们就开启通榜赛。剩下的所有没有表演的选手将按照顺序轮流表演，争夺最后进入到下一赛段的晋级名额。本赛段42组选手，30个晋级名额，票数最低的12位将在本轮结束之后告别这个舞台。所有表演结束之后，哪一个阵营晋级的演员人数多，那么这个阵营将获胜。获胜阵营的演员将在下一赛段获得优先的选择权。我们首先打头阵的应该是盾阵营啊，这个阵营的出场顺序他们自己已经定好了。第一位上场的演员，他主动承担起了开场的任务，脱口秀的承重墙呼兰。第一个有点尬是吧？镇场了是吧？把场子镇住。大家好，我是呼兰。最近啊，真的感觉自己有点老了。你们看见了吗？就那个披荆斩棘的哥哥的拟邀名单已经出现我的名字了。啊，这个就是脱口秀观众好的地方。你看那个名单里面，那个歌里面名单里面还有好多那种大咖，鹿晗啊啥之类的。而一放上去说不可能去嘛，人家粉丝观众都说不要溜我们家哥哥，不去不去。你跟脱口秀观众一讲，脱口秀观众特别开心，我们家哥哥升咖了，升咖了。啊，我今年36，我本命年。啊，你一说本命年，就跟那些幽默感特别差的人一讲，说哎呦，真看不出来你都60了。现在很多人都已经不讲本命年了，都讲本命。你知道本命吗？哎，就是最喜欢的那个娱乐圈最喜欢那个叫本命。经常问我说，我本命是王鹤棣，你本命是啥？我说我本命属蛇啊，应该是白素贞。最喜欢的这个叫本命，然后下面第2喜欢的、第3喜欢的叫2本命、3本命。我说中文我都听不懂了，3本命以前只有我妈会跟我说，你要不好好学习啊。而且我觉得36岁这个本命年是最迷信的一个本命年。啊，你这24岁的时候，你想想看，天不怕地不怕，什么坎不坎的，这24岁正是出事的好年纪。36岁，我早就把那个红秋裤给穿上了。你别管好使不好使，就勿以善小而不为。啊，我周围36岁的这些人，每人一条红秋裤，穿得整整齐齐的。红秋裤就是36岁人的拉布布。你一不小心露出来说这是什么东西啊？球裤裤的。现在说法太多了。你看本命年这一年叫太岁，前面还有什么犯太岁、冲太岁，连着好几年。到年里面你们也知道有什么水逆、地磁暴，所以说这一年里面需要自己努力的时间并不多。我还挺努力的，我不光穿红秋裤，我还去那个寺庙里面去。你们现在如果去寺庙的话，你经常能看到寺庙里面有4个字叫莫向外求。看到我经常莫向外求，他的意思就是说，哎呀，你求人不如求己，啊，你自己是最重要的，莫向外求。但特别奇怪的是，他虽然写着莫向外求，你们看那个寺庙都有那个法物流通处，你经常要买一个开过光的绳啊、串啊，排3-4个小时也买不着。后来我想明白了，人家那个意思是莫向外求，就在这儿求。对吧？就在这儿求就好了，买完再走，外面容易买着假的。其实那个地方不能说买，求请。他跟我说这个东西叫结缘，你要在那个地方说这东西怎么买呀？是没人会理你的。你说这东西怎么结缘？他告诉你花钱可以结缘。我看吧，不是那个红绳啊，我就看那红绳挺好的，跟我说1个28，2个56，3个84。我说来3个吧，结果我一算84除3就是28。我说我这要数学不好，差点都被你骗了。本来我进来的时候我还想，我说你这是大乘佛法呀，还是小乘佛法？原来是小学乘法，你知道是？
我也不会戴买回去之后在网上查，说这个东西是这样的，说年前啊你要戴左手，大年初一开始换右手。我看见这个说法的时候已经大年初三了，我说赶紧换吧，这知错能改。换到右手，过了2天又刷着一条，说这红绳啊戴上了就轻易不要再摘下来了。我说这我信你，不就是图你这个简单吗？整这么麻烦，我都不如自己好好工作了。而且我今年36，我属蛇，然后我还碰着个师傅，他说你属蛇呢，你今年最好离塔都远一点。他说离塔都远一点。我说还离塔远一点，我是不是得离葫芦娃也远一点？所以说我上这个节目，我心里就特别慌，因为我们这个节目叫脱口秀和塔的朋友们。而且我觉得不是说本命年有坎儿，而是这些年正好都卡在那个坎儿上了。不是给你算一算吧，你想想看，12岁的时候正好是小升初，是吧？24是毕业找工作，36是被裁了继续找工作，48是孩子12了开始小升初了。哎呀，我做了好多事情啊，本命年没办法。过年期间跟我说还得躲春，你们刷着吗？我好多人都第1年刷到说要躲春，我是当天刷着的。我说你不告诉我都让我躲过去了吧你告诉我干啥？你不告诉我就不惦记。就像过年期间我妈还跟我说，她说咱们回老家呀，别跟你哥说你姑生病了。我说你不说我都不知道我姑生病了。你别告诉我，你告诉我我还得惦记。过了一会儿我又问我妈，我说我到底哪个姑生病了？我一共4个姑呢。我妈说你不是不想知道吗？我说我总得知道不告诉哪个哥嘛，对吧？这样。然后躲春他当时说的特别细，他说那个是当天晚上立春晚上9点到11点，他说你哪儿都不能去，就在屋里面关好了门，自己在那边待着。他说他不让你上街是因为上街容易碰到跟你属相相冲的人。什么跟属蛇的相冲？属鸡的跟属蛇的相冲。他说因为属鸡的容易把属蛇的给叼走。我说怎么能做到这么迷信又唯物主义的？哎呀！他说这2小时不能玩手机，也不能碰电脑。我说这个也是老祖宗规定的嘛，而且你说就不能玩，你就只能看书。看了会儿书我又困了，他说也不能睡觉。哎呀，真的，我就当时在那边感慨，我说哎呀，我24岁的时候天天想改变世界，36岁的时候我在屋里面躲春。经常还有很多朋友说你看你呼兰讲这些，你本命年还没过呢，说你不怕下半年有坎儿吗？那你想想看，我要不讲这些，写不出稿，我现在就有坎儿。而且你说讲这些东西，说哎呀会不会冒犯到神明？我就觉得哎呀，神明怎么会这么小气呢？我不确定，但是我是这么安慰自己。你想想看吧，神明他把国际形势他不管，说哎，但这有个人讽刺我们是小学乘法，你们去看一看。有人说啊，伪科学，其实也不是。你想想看吧，你穿着红秋裤，玄学上其实是保命，科学上是保暖，对吧？心理上呢，我还是希望你们保密，对吧？哎呀。我觉得就是秋裤也要穿，稿也要写。我穿着秋裤努力写稿，我觉得就是我命由我也由天。谢谢大家，我回来。来，出来，索票通道开启。谢谢。不然你要去参加乘风破浪的哥哥还行，对，唱什么呼兰之间天昏地暗。重点是在于真的那个名单里有你啊，有我啊，那个还放出来了。第一次放出来的时候我还说呢，我说咱们辟个谣吧啊，辟完谣也没人理我。第2次又放出来了，我说咱这个这么没名吗？辟完谣也没用。第2次还有，就前2天还有那个你要名单里还有。哦，看上你说唱了，是吧？说唱界的老妹，不得不说他的技巧有些巧妙。看我做一下，掉，来，鲁豫，我其实最后犹豫了一下，要不要拍灯，我看到了你的犹豫。对，因为我对呼兰的期望值的起评分是比较高的，就是我希望它达到我那个点，然后从那个点再往上翻，所以跟我的那个期望值有一些落差。理解。我感受跟鲁豫老师其实一模一样。呼兰在这个领域的成就不差这一灯，但他今天以他一贯的水准来讲，确实是稍稍有一点不够。
所以我也一直在等，一直在等，最后没有等到。我想冒昧的问一下呼兰，你今天穿了吗？我今天没穿，今天有点热，然后也有点太刻意了。夏天穿秋裤啊，我这还没对。其实我想问的这个问题是，我想追问这个问题，这个东西要穿多久？穿到脏了要洗。不是，因为它脏了就要洗，你换个新的嘛。其实就是新成就行了，对吧？就是新成就行了。我其实之前一直带着红绳的，然后因为是冬天一直带着，结果巡演到一半的时候，到了夏天，你上场的时候带个红绳，观众很容易被分散注意力，然后就都摘了，然后就红球裤也没有，红绳也没有。但理论上来说，其实我们是在台上，这是最需要保佑的时候，然后我们都给摘了。其实我们公司89年36的朋友们可多了。Hello， 大家好，我是火锅，我是89年的蛇。大家好，我是孙熙，我也是89年的蛇。大家好，我是呼兰，我也是89年的蛇。大家好，我是谭湘文，我是01年的人，属蛇。看不出来，想叫他哥哥。他听了我第一次讲这个段子的时候，他在那个户外就直接掀开裤子给我展示了一下他的红球裤。这建议就是下次咱们不见外啊，咱们不见外，有外人在。没有外人。就之前有个红绳啊，然后后来就因为演出分散观众注意力，然后就把那个给摘了。我带着红绳，上面有个金色的小蛇，你看学校有人送的。哇哟，现在会更焦虑了。就是我意识到说我36的时候就还难过了好一阵儿吧。而且你一辈子能过多少个本命年呢？就会，哎呀，怎么我也不是散播焦虑了。等一下，我才24啊！我怎么感觉跟被你说走了？你是36这么吓人的吗？妈呀，哭了！今天这个采访主要就是我们3个来吓唬你，这个是主要目的。会不会有人倒这吧？放金框倒这会。好，在所有的灯都拍完了之后，让我们来看一下。呼兰得到的票数是呼兰没有超过290票，所以现在要开启抢麦。好刺激，这个太刺激了。现在我们可以站了，站吧。我不站，好想站，又没有这种勇气。哇，谁要站呼兰啊？哇，我觉得我们组没人敢站。站不站？小齐喝水，小齐喝水。好，毛组的20组演员，请抢麦。哇，大歌手！大歌手 Seven，来说一下你的理由先。我其实那个上节目之前就在线下演出的时候，我就一直特别喜欢呼兰，我也幻想过能不能跟呼兰老师这个比一下，希望有这个机会把握住。好，大歌手。我觉得节目嘛，就是抢的打，抢的还挺好看。然后上一轮我比赛文强。大国手这么好胜啊，才知道，确实是毛组的。所以呼兰在 Seven 和大国手之间，你的选择是？我选大国手吧，因为我本来想的就是谁先站起来就选谁，反正就都按这个原则来，那我们就选大国手吧。啊，好的，Seven 休息一下，让我们热烈欢迎来自毛组的第一位优秀的脱口秀演员，慢慢讲述，细细思考，掌声欢迎大国手。嗨，大家好，我是大国手。去年讲我男朋友骑我摩托车出了车祸，我也没钱，就纠结保人还是保车。当时很担心节目播出后网友骂我不是人，但没想到他们骂我不清醒，骂我恋爱脑。我想保人就是恋爱脑吗？那怎么才算清醒？怎么才不算恋爱脑？我得先修车，再骑着车撞死我男朋友。
交警来了，问我是不是喝多了，我说没有，我现在特别的清醒。问我是不是车主，我说不是，我是大女主。说实话，本来谈了2年，感情都淡了，网友这么一骂，我就有点叛逆了，就爱，死了都要爱，不爱了也硬爱，强制爱，我超爱的。听得出来被骂还是有点不服气，到底要怎么办？我就点进一个网友的主页，有点惊讶，他说他想读厌女，我心想你还用读吗？你早就学会了。不过我以前确实是恋爱脑，准确说是暗恋脑。大学的时候，我在微信群认识了一个网友，当时因为一些事情争执起来了，我就说他真不知道你妈怎么生的你。他说不足为外人道也。我当时觉得好聪明，好幽默，跟我简直棋逢对手，旗鼓相当，明天就结婚吧。我就加了他的微信，时不时聊几句，也不敢表白，因为我还暗恋别人。年少的我认为暗恋就像买彩票，有能力的话能买几张买几张，但我也不敢真去兑换，一是怕全部失败，二是怕全部成功。我从小到大就只敢暗恋，因为我接受的教育就是女孩子不能主动，要矜持。小学老师讲过一个故事，说有个女作家问冰心怎么获得爱情，冰心说不要找，要等。女作家等到50岁，我长大一查，冰心29就结婚了。都说从前车马慢，爱情也慢，她结婚倒是挺快。春宵苦短，我不想等，我要掌握主动权。谁成想，我刚掌权就被骂了。被骂之后，我也反思了一下自己的情感状况。我跟我男朋友是在一个文化空间认识的，文化空间也就是流浪汉收容所。他是一个西安人，是个乐手。刚在一起的时候，有一个喜欢他的女粉丝给他发微信，问他喜欢的人有女朋友了怎么办？我第一反应很生气，但转念一想，这个女生她也有追求爱情的权利。我一个新时代女性，我不能有那种大老婆打小三儿的心态。我就打我男朋友，就根据这个姿势可以推断出他长得不高，很有安全感。我一边打一边说他，他说不过我，就在那儿弹琴发泄情绪，弹杀死那个石家庄人。我就是石家庄人。都给我气笑了。我问他你要怎么杀，他说他要回家派兵马俑打我。真的很幼稚的一个男的，对吧？但没办法，我一个绝望的直女，谈恋爱只能两害相权取其轻，要么找个男的，要么不找。我不能不找，我抗拒不了。我一个成年人，每天又苦又累，又穷又饿，我需要爱呀。就连没谈恋爱的时候，我都爱了好几个。我认为我很清醒，但现在一些网友就是认为女人不结婚不谈恋爱才算清醒。那按这个逻辑，最清醒的人是灭绝师太，他自己不谈恋爱，也不让别人谈恋爱。他的徒弟纪晓芙爱上了杨逍，灭绝就让纪晓芙去杀了杨逍。纪晓芙不干，灭绝一掌把纪晓芙给打死了。这也太清醒了，清醒死了。所以现在有人问我情感状况，我都要观察一下他的反应，再决定下一句。如果他露出那种鄙夷的神色，我就赶紧说哎呀哎呀，我就是玩玩而已。做女人真的很难，以前要我矜持，后来又说女人要掌握主动权，我主动了又说不能谈恋爱。我就感觉旧的规训还没打破，新的规训已经建立了。我都不是跟不上时代，我就是跟不上规训，每天活得提心吊胆的，不知道明天和灭绝哪个先来，感觉灭绝明天就来。我理解有人批评恋爱脑是害怕女生在情感中被剥削嘛，但辱骂不是正确的方式呀。
恋爱脑之所以会通过无底线的付出来换取爱情，就是因为缺爱。所以你真为他好的话，你别骂他，你爱他，你比她男朋友更爱他，你爱醒他。他一个成年人，每天又苦又累，又穷又饿，他需要爱呀。当然你也可以不爱，但请别伤害。我真的受不了那些规训了，我现在就想骑着摩托车撞翻他们。交警来了，问我是不是喝多了，我说没有，我现在特别的清醒。问我是不是疯了，我说不是，姐们儿才是正常人。就到这儿，谢谢大家。大国手锁票通道开启。大国手为什么这次想到写这篇稿子？因为其实去年就是我觉得主要是这个被骂的理由很不符合逻辑，就很荒谬。然后本来开始的时候也想写这个会不会就是更激发网友的怒气，但是我想算了，就写自己真实的东西嘛。因为就是我还是想真实的做自己，做自己不一定会有人爱你，但一定会有人恨你。但这就是生活嘛。就现在我们很多女孩一个新的困境，就是男生会特别坦然说啊，我就是恋爱脑，恋爱太美好了。但是当你问我这个问题，作为女性，我就会本能的说，我不能说，这样显得我不够先进。所以我觉得大国手就恰恰说明了这个问题，就是我们打破了很多旧的规训，但是又有了新的规训。好，谢谢陆毅了。罗老师没有拍灯。我从上一届就开始特别喜欢大国手，但他上一届是1轮就回去了吧，第二轮回去了啊，所以我特别怕去年的情况又上演。你这个表达我是很喜欢的，但是梗的密度啊和这些有一点欠缺。反正我因为被赋予了所谓大局观，所以就没拍，但是我特别怕你第2轮就回去，希望不会。希望不会。我是觉得大国手，反正就是他看起来瘦瘦小小的，但是确实像他选的这个阵营一样，他像一个毛，然后他有一种悠悠的一种锋利感，所以我觉得其实人生就是自己的一种体验和经验的累积，不管是不是所谓的恋爱脑，但是我觉得都是应该由自己去感受的。谢谢春春老师，我就很好奇，因为我对成熟女性的经验会很好奇，我就很好奇春春是不是恋爱脑。我呀，我不知道，其实我没那么，我应该没有那么的，我感觉，因为我得好好想想这个问题。有爱音乐、爱一切，这世上一切都可以爱，是不是？我说可以的。那大老师，你是恋爱脑吗？我太是了，太是按摩好吗？然后呢，就是重点什么玩意儿？我觉得说别人恋爱脑的人，首先没有脑。就是恋爱这么美的一件事情，为什么会说它该来就来了，过于盲目呢？对不对？因为真的很珍贵，为爱一个人，因为这个全世界有那么多人，7、80亿人吧，然后你只是别人看上去的其中之一，但是有一个人觉得你是唯一，哇，那是多美的一件事儿。所以我觉得这个恋爱脑这件事儿，其实我一直是反对的，就这个说法，就这种说法，我特别想听一下袅袅老师。大国手能有这么直接的观点表达，我觉得是挺惊喜的，因为我觉得针对一些话题有更多的讨论，其实是一种我们能讲的东西更丰富了的体现。然后我觉得我也和大国手有差不多的感受，好像经常周围的人以一种管理的方式来表达他的爱，但可能我们作为一个人来说，更需要的是一种关怀和关注。再次感谢大国手给我们带来的精彩表演，谢谢。同时我们也要请呼兰回到舞台，来看一下呼兰和大国手他们的票数分别是。相信呼兰哥。恭喜呼兰进入到晋级区，大国手还要回来继续等待。没事，
你真的太棒了，你太棒了，小老师太棒了，你太棒了啊！其实现在就是很多人的心理情况，就是感觉网上很多人都说你谈恋爱你就不独立了，你怎么样？包括他说一直在说我清醒，我觉得这就是非常棒。我就是清醒，我知道我在干什么。我觉得大国手敢讲这一步，其实他的出发点也是好的。我觉得他是在给女性解绑。我觉得这2年的一些女性主义，或者说这种独立女性的这种枷锁，让大家已经我觉得有点扭曲了。结婚都是背叛女性主义，你生孩子你直接你就是掉入罪恶的深渊。我觉得真正的女性主义是允许任何女性幸福自由的过，选择她自己的人生。你会后悔站呼兰这个事吗？不后悔，不后悔。中间赛段休息，然后呼兰看见我也很开心，我看到他也很开心，然后大家就抱了一下，就很开心。我就觉得跟喜欢的人玩，跟好的人较量，对，开心的，对。因为我比他高很多，所以说我俩勾肩搭背，就特别像那个漫画的那个人物的那种绿巨人。为什么选我？为什么呀？所以我们现在盾阵营要派出下一位表演的演员。这位朋友在上一轮比赛的过程当中跟我们分享了他外包工作的经历，现在对职场他仍然有话要说，掌声有请侯志远。哎 ，Hello， 朋友们，大家好，你们好啊！我叫侯志远，我平时还在上班，今天是请假过来的。我真的很希望能够保住我现在这份工作，因为我不想再面试了。我就感觉现在企业面试的花样越来越多。我之前找工作参加过很多的面试啊，然后所有面试形式当中，我最讨厌的一种叫群面。这个名儿就很奇怪，我第一次听还以为要在微信群里面。我说群里怎么面呢？是抢红包吗？群面还有一个名叫无领导小组讨论，这个名就更怪。无领导，哪个小组讨论？哎，朋友们，我不知道你们啊，反正我们无领导基本都是讨论领导。群面会给一个题目让大家小组讨论嘛？我参加那场群面是10个人一组，10进1，不如抢红包。这个淘汰率特别容易激发出人性的那种阴暗面。我特意查了那个群面的考察重点，首先是团队合作，你不能轻易的反驳别人。所以听到有一些人为了表现自己在那胡言乱语的时候，我心里想的是你在狗叫什么？但这个话到了嘴边就变成了我认同他的观点，并且有所补充。这个技巧叫 yes and， 翻译过来是当面一套背后一套。其次就是领导力也很关键，所以整个面试过程中大家表现出来的是我要积极融入这个团队，心里想的都是我要尽快接管这个团队。什么无领导小组讨论，我领导小组讨论，场面很乱，就特别像一群狗在抢一个骨头。我群面最怕碰到的就是那种特别急于表现自己的队友。当时我们还在会议室里等面试官来，我旁边那哥们儿表现欲就已经憋不住了，凑过来问我说：“哎，小侯，你是哪个学校毕业的？”我说：“哪个学校？”我说：“咱都群面来了，哥们儿，都是来当狗的，怎么你就非得问我的品种？”我就没愿意搭理他，没想到周围的人纷纷开始自报家门了。啊，我是交大的，我是北航，我北理工，谁问你们了？但我一听坏了，朋友们，都是品种狗。就我一个2本土狗啊！提问那哥们儿更狠，清华的。我说这里怎么还有狼啊？这里。就这个狼哥最能显，问完学校又开始问我们的实习经历，我是越听越难受。他们都在大企业里边实习过，朋友们，我是在东北一个县城里上的大学，我们那儿就没有什么实习的概念，最多叫勤工俭学。我也是那天才知道，提前实习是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因为孔子说过啊，
要学而时习之。那个意思就是学完你得实习呀。我就没听孔子，学校也不太好，所以一直就没说话，这样就没有人知道我是土狗了，他们都以为我是酷狗。那个面试官来了才是正式的自我介绍，哎呦，场面就更乱了，人人都想被面试官记住，所以普通的介绍就根本没法被记住。但有一个同学的自我介绍啊，令我终生难忘。他说：“我希望用3种颜色来介绍我自己。我有红色一样的热情，黄色一样的创意，而我的底色是象征同理心的绿色。”我听他介绍完，赶紧组里10个人就剩9个了，因为他在装灯。他装的还是那种交通灯。他介绍完，全场都安静了，都被他的热情镇住了，谁也不敢动。红灯亮了。我那场群面的题目很大胆，问：假如你是唐僧，西天取经要从6个徒弟中带走3个，你会带谁？这6个人分别是吕布、李逵、林黛玉、郑和、牛顿和瓦特。问你会带哪3个？为什么？我也想问呢，为什么呀？我原来的团队呢？我猴哥呢？关键这帮人都不是一个系统的呀。我怎么取经队伍现在还在借调的了吗？啊，我是唐僧，你们是选调僧是吧？这题咋答？哎，狼哥都沉默了，交通灯也受挫了，他那个代表创意的黄灯都停止闪烁了。哎，怎么选呢？我要是选吕布、李逵、林黛玉，4大名著出了个核定本。关键吕布喜欢背刺主公，李逵只对宋江效忠，就林黛玉一个靠谱的，还老请病假。没人能送我取经，但是都能送我上西天。那我选那个郑和、牛顿和瓦特，感觉唐长老不想上西天了，想下西洋了。给郑和配2个大发明家，我就感觉大航海时代要开始了。我们开着蒸汽机船直奔大雷音寺，然后如来佛祖亲自封我为海贼王。神经病！我这6个徒弟真是非常优秀，真的是很难选，所以我们讨论决定让他们6个先群面。我们会选3个表现好的带走，另外3个呢当外包，在节约公司人力成本的前提下，帮公司争取最大利益。面试官很满意，说我们每个人的表现都超出了他的预期，然后让学历最高的狼哥通过了面试。那你在面什么？他除了自我介绍都没说话。哎呦，那一刻我才读懂群面的题目：西天取经可以从6个徒弟中带走3个。问，谁是清华毕业的？群面参与多了，我能力没有任何的提升，我道德水平直线上升。我现在坚决反对动物表演，我跟他们共情了，你知道吗？动物保护组织有一个标语我特别喜欢，说小熊不想骑车，小狗不想钻圈，我想加一句，我说小猴也不想群面了。我就想到这儿，谢谢大家。来，侯志远的锁票通道。小侯，你的面试经验是很丰富吗？面试经验很丰富，但是通过的经验不是很丰富。面试里面有比这个群面更荒谬的吗？啊，我之前有过一次面试是，
就是对面的面试官很年轻，他就只比我大2岁，然后进去以后他就一直在羞辱我，就说哎，我只比你大2岁，但是我坐在这儿，你坐在那儿，说明年轻人还是要努力。哇，你跟他说，但是你比我2啊。那你会怎么回答呢？这种荒谬的问题，我会是我说我要继续努力嘛，就是因为我是盾那边的，就不太擅长攻击。但这个真的不好说。比如说，我不知道你那个大2岁跟你恶心的那个人面试你是什么岗位？产品岗啊，那肯定很荒唐。如果是客服岗之类的呢，他有可能就想看看你是不是容易被激怒，压力面试。对，所以有的时候不好说。但整体上，我见过很多大企业出来的 HR 喜欢这样。哎，那我就要问了，您刚才迟迟不拍灯，对，也是一种面试方法？不是，我没那么阴，我没有暗示您什么，我只是一直犹豫是我觉得这个作品呢完整度还是稍稍有一点欠缺，但中间有几个很精巧的梗是很有趣的。对，所以如果我们该3灯了，我就不拍了。我看了一眼是2灯，所以我犹豫了一下就拍了。犹豫就是这个，不是要 PUA 他。春春觉得哪个让你印象深？我第一个是那个学而时习之，然后但是我最喜欢的是那个他说唐僧的6个徒弟，然后这6个人因为实在太混乱了，所以我觉得这一段的这个设计会让这个群面的这种荒唐感更加的充足，被放大。对。他有一种特别温和的那种刀，你知道吧？对，你听他说话特安静，但是他里头力量特别足，而且都倍儿狠。而且职场话题都讲烂了，他每次都能讲出新意来，对，这个特别可贵。谢谢。来，卢玉，我没拍灯，其实我觉得你讲得好，而且我觉得梗是密的，但是我到最后我有一个情绪没有能够消解，为什么？就是因为这个群面特别荒谬，是出题的人荒谬，但是你给到的荒谬的个体的案例是你们参加群面的人。对。但是后来我明白为什么你要这么讲，是因为你要说都是狗，还要分什么品种吗？因为你要最后落到你的收尾，我不要做动物，但你要解决我作为听众，我的情绪怎么被消解。明白。这个其实我之前包括跟编剧老师、跟朋友聊都有提过这个问题，就是我只提出了这个对我困难的场景，但是我没有反击它，我没有消解到这个情绪。但实际的情况就是我在那当了一圈动物，我没有反击，我就回家了。我就回去等面试通知，然后他还不给我通知，这个难受的情绪就是那样了，我消解不掉那些东西。所以我最后其实就选择把它留在那儿，就是这个是我的情感感受。对，留在那里不看了。我们来看一下小猴在他的这轮表演之后，他得的这个票数，请看，教团的灯30票，最后的票数是因为没有达到290票，所以现在毛组要开始抢麦了。倒计时，2位，小猴，你的选择是？那我选王颖吧。选择的是王颖。这位演员不怎么爱笑，但是很容易笑里藏刀。掌声欢迎王颖。大家好，我叫王颖，我是一个恋爱脑。我和我男朋友在一起4年多了，这4年来我从来没有乱发脾气过。真的很难，我一直是有理有据的发脾气。我生气的主要原因是因为我对象他说话不太好听。我俩刚在一起1个月，有一次他突然盯着我看了一会儿，说：“我发现你有点秃，你发际线有点高。”我有点生气，我拉着他的手说：“我发现你生命线有点短。”他发现我生气就会找理由，一般都是。这不就是个玩笑吗？怎么还生气啊？你们听一下，这叫玩笑吗？这叫实话。他发现开玩笑这个借口不能平息我的怒火，他就会问：“那你想怎么样？”真的每次听到这个问题，我就更生气了。
我想怎么样？我想时间回到10分钟之前，你看我的时候，我跟你说，你看个头看。我还想时间回到4年之前，你告白的时候，我跟你说，你给我滚蛋。但你要说能实现的，我希望你现在能够跪下来给我磕3个响头。他还特别怕麻烦，我俩现在已经一起住了。有一次他回家的时候，我让他拐到一个地方给我带个东西回来，结果他空着手回来了。见到我第一句话就是哎呀我忘了。我说你是不是嫌麻烦故意忘的？他说对。他不是那种羞愧的对，他是那种惊喜的对。你怎么知道？就是他不觉得我戳穿了他，他觉得我懂他。在怕麻烦这一点上，我最受不了的就是有时候吵完架，我想复盘一下，不要因为同样的原因老吵架。他觉得复盘太麻烦了，世上没有什么事儿是一句俏皮话解决不了的，如果有，那就是这句话不够俏皮。我因为这个真的有点苦恼啊。后来和一个男生聊天，那个男生说他也特别害怕这个过程，他每次和女朋友复盘的时候，心里想的都是，如果你现在给我一个嘴巴子能解决这个事儿，那你就打。我听完之后真的豁然开朗，他女朋友解决不了，我能啊。后来有一次我和男朋友吵完架，我就跟他说，你要是真不想聊一下这个事情，我现在可以给你一个嘴巴子。我对象在那儿想了半天说，我觉得有些事情咱还是得聊清楚。我真的因为各种原因骂他，有次他就受不了，说咱有话能不能好好说，你别老骂我。我说你搞清楚，我不是能好好说话非要骂你，我其实是想弄死你，但是只骂你。我现在再也不相信网上那种鸡汤了，什么生气不能解决问题，只会制造问题。你要想好你的目的是什么。我的目的就是制造问题。我也不太能理解以前那种教女生谈恋爱或者经营婚姻的建议啊，我真的做不到。比如说男朋友在外面让你不开心了，你不要生气，你拉一拉他的袖子，轻声提醒他一下。我能做到的轻声提醒只有一句话，是不是给你脸了？还有流传最广的一个建议叫，想要抓住男人的心，得先抓住他的胃。这句话到底有什么道理？他都不押韵。你要是真不想让一个男人离开你，你抓住他的胃有什么用啊？你得抓住他的把柄。还有最鸡贼的一个建议叫，聪明的女人在婚姻里要学会示弱。聪明的女人怎么会在婚姻里？而且以我对上一辈婚姻的观察，女生千万不能示弱，因为女生示弱了，男的会当真，他不会觉得你人真好，他只会觉得我真厉害。这句话就叫，这个定律就叫，男人像弹簧，你弱他就狂。这种押韵的话才有道理。而且我发现很少有教男生谈恋爱的，因为男生不想知道怎么经营一段关系，他们只想知道怎么追女生。以前人们总说成家立业，你成家就完了，但是对女生来说，你成家可能就完了，你就陷进去了。即使成家对男生来说很重要啊，但是我看网上一些相亲贴还是很离谱，很多男生甚至会写上爱干净。爱干净到底有什么好写的？这里又不是印度。你写爱干净，我也不知道真的假的，你都不如直接写一个会喘气儿。虽然吐槽了这么多，其实我在恋爱里也有付出多的时候。我家是我家务做的多一些，我能理解我男朋友啊，因为他单身的时候没有那么多家务。我俩刚同居的时候，我让他把阳台晾的衣服收一下，他问我为什么要收，他说你穿的时候直接去拿呀。还有让他把脏衣服扔到脏衣篓里，他也问我脏衣服最后都要进洗衣机，为什么还要再进脏衣篓？他真的把我问住了。我有一种感觉，好像不是我发现了家务，是我发明了家务。我
我后来想到怎么回答他，我说那人最后都要进骨灰盒，为什么还要买房？他想了一下说有道理啊，听你的，咱以后不买房。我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王颖，锁票通道开启。大老师拍灯的点非常奇怪。你说抓住男人的心就要抓住他的胃，这句话特别没有道理，因为他不押韵。大老师就拍了，哎，他永远都是这种点上，奇奇怪怪的。来，理由是，没有理由，有理由拍这干嘛？就是觉得我要拍了，因为他那个瞬间是在于这句话不讲理，他这梗也不讲理，双重不讲理就是我的理，明白吧？就是我喜欢这种不讲理的不讲理，但是你又琢磨这话吧，好像也对，就是那劲儿特别好玩。然后我觉得给我一种冲动，我就要拍这事儿啊。哎，那有什么回忆就特别好玩吗？就跟你说的那种，那个气乐了。给我气乐了，啊、有一个啊，他在听电台，啊，我让他小点声啊，他说他说话声音大，关我什么事儿？那你乐完了就消气儿了，还是乐完了又揍了他一顿？我边乐边揍。所以我感觉他不是呛儿，他是真的，他是真的在说这个话。是的，所以这个事情才是一个很好笑的事情。对，那我觉得我好幸运，我也嘴欠极了，平时。我特别喜欢王颖的风格，他是平静的那种阴阳怪气。是的，但是你听着听着就发现他那阴阳怪气其实都是讲道理的，非常有道理。谢谢。我非常喜欢王颖这一篇，他用我们时下的人能够欣赏这种审美，就是这种刚才像罗老师讲那种，就他好话其实是好像很阴阳怪气在说，但是他刚刚所有那一切全部都表达，但是一种我们能够接受的方式，而且我觉得展现了一种特别新的女性可以有的样态，我反正很喜欢，我自己做不到，但我很喜欢这种样子，所以我拍灯了。谢谢。其实我们要非常感谢我们所有的脱口秀演员的表演，包括刚才在王颖表演之后大家的这个讨论。当一段脱口秀让你开始拿自己做参照物的时候，那个时候说明这就是一段优秀的脱口秀表演。再次把掌声送给王颖，感谢，谢谢。同时我们也要请小猴回到场上。我们笑团给出来的票数，两位应该是一样的。那么在现场的所有观众朋友的投票结束之后，侯志远和王颖他们两个人最终的票数是，哇，这么高，很高啊！恭喜侯志远顺利的晋级了下一轮。王颖要在待定区继续等待。小猴有一个在台上特别青春男大的一种感觉，我觉得小猴生活中应该就是一个很情绪稳定的人，他这个性格应该挺招人喜欢的。但他明明已经进入社会，被工作摧残过吧？你现在在干嘛？在写周报，小拖个延，然后2点要开周会。好难受啊！好难受啊！你现在看他说几句？不行，我上你了。你的会开完了吗？没有，我还在等他。我在家等他睡。我觉得我是流动的牛马。流动的牛马。马上要派出来表演的还是盾阵营。盾阵营的这一组现在有新身份了，人家让我们欢迎春晚喜剧演员徐浩伦、谭湘文。谢谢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徐浩伦。Hello， 大家好，我是谭湘文啊。身为一个年轻人，总觉得自己身体很好，不是蛮好，但一体检全是小毛病嘛，有问题了。最近这个有那个健康小课堂哦，我有一个体验课，过去模拟一下吧。哦，想去体验一次。哎呀，上课来了，该鸡的。
过来上体验课的。哎，对对对，留个名字给我。谭香文，谭香文，好，自己找个地方坐一下。哎，好，哎，不好意思，过一下。既然是上课啊，上课之前照常点个名。谭香文到，人齐了，一个人点什么名了在这里啊？我以为人蛮多的在这里。既然是上课啊，我是你们的老师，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方便大伙的沟通交流。可以叫我徐浩伦，徐老师。好，我差不多长这个样子。你把自己画出来干什么了，大哥呀？你人都站在这里了，写名字会死啊！既然是第一次过来上我的课，跟你说清楚，我这个人这辈子只为了健康2个字而活。可以看到墙上有一些关于我的健康的荣誉勋章。有什么嘞？10大营养师之一。我的健康师资格证、营养师资格证，还有我的结婚证。结婚证能证明什么东西了，大哥？能证明我有一段健康的婚姻关系呢。这句话你跟陈露说，不要跟我讲，晓得吧？上体验课，有没有购买我的真实课程呢？我先体验一下，怎么上来你就要买嘞？因为我一眼就能看出你的毛病了。我有什么毛病了？昨天晚上是不是熬夜了？没有，没熬，没有。那眼睛里怎么会有血丝呢？熬了，到底熬没熬？熬了，熬没熬？熬了，熬没熬？熬哎呀哎呀呀！有毛病啊你是？通灵妈呀你是？熬夜这么开心干什么？熬夜游在这里？几点睡的？4、5点。4、5点睡的。几点起的？8、9点。只睡那么一点点时间。那白天困了怎么办呢？中午找个地方补睡一下。你看，这怎么能行呢？晚上不睡，中午有时间补睡一下。没时间就不睡了啊！我跟你说，要想健康，就坚决杜绝这种偷睡漏睡的行为。这叫偷睡漏睡呀，这叫啊！这上升的太快了吧！我本来只是睡觉时间有问题，现在上升到我人品有问题了。你是不是还有一个问题啊？有点脊柱侧弯吧？我这都看得出来，你怎么看出来的呢？我跟你说，人的很多小病小痛可以通过这个面部反映出来。我看面相看出来的。相由心生。我们这个相声什么相声了，大哥爷？我们这是漫才，晓得吧？你别管是什么艺术形式，没跟你聊艺术形式。我不是说我能看出你的脊柱是歪的啊，我是能看出你的体态有问题。你看你有脖子前倾的症状。对，一般有这种症状的人都会有一些这个脊柱侧弯。晓得不？过来给你稍微放松一下，我调一下。你看这个位置叫会武穴。会武穴。对。太阳穴太阳穴，死穴，死穴就不要这么用力了，好不好？按死了怎么办呢？在这里啊，我给你稍微正个骨，放松一下。来了，哎，这不痛吧？痛倒是不会痛，就是有些声音，好吧？准备好没有？来吧，这是什么声音了，大哥呀？我身上还蛮有节奏感的，在这里啊，那就说明你身上还是有些音乐细胞不？什么音乐细胞了，大哥？你这里有稍微正规一点的疗法吗？我摸了一下，你问题还是蛮多的啊。你看你这个斜方肌这一块了，比较紧僵硬，放松一下。我这里有个电疗仪，主要是给你缓解你的疲劳，放松你的肌肉。来，这手拿这根，这手拿这根，这是什么东西？这是零线火线开闸。等一下，你先别开闸啊！你这个是电疗还是电刑了？这是？你电完就知道行不行了？那肯定不行噻，大哥呀！谁电疗拿零线火线做了，大哥？这是调理的一部分啊，这是外调，还有内调。内服了，就是吃。你看为什么我能这么健康？为什么？为什么精神焕发？因为我这个人吃得好，你看。水果只吃新疆的，蔬菜只吃云南的，牛排只吃进口的，香烟只抽40块钱以上的。你过得蛮好的，你还在这里啊？你生活品质蛮高，哪里营养了？抽烟还在这里？为什么我能当你的老师？为什么呢？我跟你说清楚啊，别的老师是告诉你吃什么，我告诉你不能吃什么。好，狗为什么不能吃巧克力？关我屁事啊！我不想知道狗不能吃什么。我想知道我不能吃什么，你不能吃狗，本来也不吃狗，晓得吧？我告诉你，要想健康啊，跟你说，要想气色好，没什么黑眼圈，回去以后记住3个东西。什么？苹果、香蕉、光子嫩肤。光子嫩肤是什么东西了啊？光子嫩肤是什么东西？问你了，大哥呀，吃的蛮好的，来了个项目，怎么回事了这？你问我就不如问古人啊。你看古书上面有记载，说什么？民以食为天。《论语》里面有这么一句话，吾十有5而志于学。对，你身为一个男性，30而立，40不惑，50知天，60岁差不多你就走了。谁60岁走了啊？我凭什么60岁走了？你手上拿着生死簿啊，那是。60岁也叫做螺丝之年，花甲之年。你神经吧你是？你花甲粉跟螺蛳粉吃串了是吧？你是在这里啊？
花甲粉是海鲜，螺丝是广西的，我晓得是广西的嘞。反正60是花甲之年，60是花甲之年，对，70古稀之年，80什么什么，90什么什么。你看着你也不会啊，上面写了嘞。80也叫做耄耋之年，耄耋之年，对，是什么意思呢？耄耋应该是句湖南的方言。就说你这个身体要是不好好调理，到80岁这年，你这个人就耄耋了。你耄耋了，晓得吗？啊，你全家耄耋了嘞，是神经啊你是。耄耋。哪有你这么讲话的？还哪本书上面写了啊？《论语》了，哪个《论语》了？徐浩《论语录》了。你自己记得算什么了啊？好，我知道，你不要太激动。你现在肯定觉得我是一个骗子。我觉得你是一个疯子，晓得吧？你是没有经过我的从业经历了。你有什么从业经历？你看墙上不光有我的荣誉，还有一个照片。你看见苏炳添没有？苏炳添为什么挂苏炳添啊？因为我之前是他的私人健康营养师。哦，1对1带他的。而且我跟你说清楚，苏炳添不叫苏炳添哦，他叫什么呢？他叫苏炳。怎么就叫苏炳添了呢？因为他的营养是我给他贴上去的。有毛病吧你是啊？姚明知道不？姚明，你能帮上姚明什么了？他之前只有1米。你放你的屁嘞，在这里哎！那怎么可能呢？我这里有，你怎么可能只有1米嘛？我这里有照片呢。你光拍腿就肯定只有1米了，大哥。不是光拍腿，他之前只有腿没有上半身。鬼来了，晓得吧？他的上半身是你挑出来的呀。他亲口跟我说的。他怎么有嘴巴？怎么跟你亲口讲了的？好了，你不要着急，没有你这么搞。现在口说无凭，说什么你都不会信我。你现在已经破产了，你是这样，我完全不相信我。我可以请个之前调理过的患者，你们2个交流一下，你就知道我有多厉害了。破产了，你不要这样，请那些。你确定这调好了啊？厉害，好，小伙子你好，好，大家好，4位评委老师好，他蛮有礼貌你看，我呢是来自湖南湘西的一个老奶奶。哦，奶奶好，奶奶好。你们可以叫我于告弼。哦，于告弼。对，你是把徐浩伦所有的偏旁全去掉了是吧？谢谢大家。可能看着有点显老啊。很多人问我今年多大年纪了？多大了？奶奶，我今年已经88了，64了。完全不对，晓得吧？这88、64了。哦，奶奶的还是个乘法嘞啊！我特别感谢徐老师感谢来这里只有一个目的。什么目的呢？因为在认识徐老师之前，我有很多的坏习惯。有一些不良的嗜好。对。奶奶平时喜欢抽烟？不抽烟。不抽烟。平时喜欢喝酒？不喝酒。那奶奶平时喜欢干什么呢？喜欢在别墅里面唱 K。别墅里面唱 K， 还水池里面云龙鱼嘞，晓得吧？你蛮新潮在这里啊！我是来这里就一个目的，什么？就是把我的真实经历分享给大家，倾诉给大家。因为是在去年的6月份，我去医院体检，我体检了，那个医生说可能要抓点紧。要不再不抓点紧，可能熬不过明年。这蛮严重的噻。跟经过这个徐老师1年的调理，所以今天是我去世的1周年。你神经了嘞！这个人已经被调得胡言乱语了，那是胡想。天下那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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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下那叮叮叮叮。奶奶，你下我好不好？奶奶，你不要这么搞好吧？奶奶，你不要电话铃声唱什么唱了在这里啊？我在这里上课，我晚点跟你讲啊。干嘛呢？我来这里就一句话，总而言之，言而总之就是想跟你们年轻人说，不能既要又要。你看你们又想要一个健康的身体，对，又不愿意摒弃那些不健康的生活习惯。我晓得我跟你说这么多，很多年轻人都听不进去。你们年轻人不都喜欢那个什么有一个京剧吗？京剧奶奶也带了一个京剧。好，驸马爷金钱看断线。哪个京剧了这个呀？谢谢大家。290以上了。徐浩伦、韩湘文2位的索票通道开启。再次掌声送给2位。你们这一段的创作灵感是来源于姚明。以前只有1米，这是什么破包袱？以前是不是说就是体检呀，然后就想出来这个，他们往上翻包袱嘛啊？就是去年的时候，我们不是第一次来，然后每个赛段讲了一个不同的故事嘛。对，其实我们就想看能不能把它变成一个连续剧。去年是写的体检嘛，对，这次就是你查出毛病你会怎么办嘛？嗯，就是往后面写。去年第1次是租房，第2次是体检，
对，第一轮就是加重嘛，第二轮就是这个哇哦，就是说自个儿给自个儿上难度，要逼自个儿一把，毕竟是春晚的演员嘛，是不是？还是别，厉害，恭喜了！2026年又等着您拜年了啊！谢谢啊！别，你是在姚明1米的时候拍的？反正我在前面就已经拍了，就是他们中间有很多莫名其妙的包袱，就真的很喜欢。姚明1米的时候，你开始砸灯，我已经砸灯了，我觉得特别好，因为他们2个人中间有好多笑话，我真的好想跟他们一块儿演，特别想补充中间那些梗。还有一段说什么人只有上半身没有下半身，然后姚明只有下半身没有上半身，只有2条腿，那不就是个派吗？哎呀，哎呀，真的是太喜欢你们了。然后就是俩人这儿，有时候很多演出吧，就是都是那什么俩人合作，都是1+1大于2什么。我觉得他们2个人无论怎么演都是加在一起就等于1，就是等于一个特别完整的。是的。看他们的表演，经常心里面就在想，你们2个在干嘛？每次都是这样的。重点不是他们俩在干嘛，你看着你会问自己，我在干嘛？为什么会笑这个呀？张绍刚老师是一个正常人的看法。正常人看精神病演出就这样想，对精神病看精神病演出就你说一起犯病啊，一起犯病真的是。我没什么好说的，每次他们来我都期待满满，但每次都没有让你失望吧？对，从来不会，从来不会，所以我就都在这个灯里了。我的好奇在于，你们俩现在有各自的就新的一个名称在舞台上，那之后比如说在脱口秀以外，你们还会想别的，比如说演戏或者其他的表演的方式，你们会去尝试吗？这是我特别好奇的一点。有活就接吧。对，我们得看，就是得看别人就是愿不愿意接受我们这种表演方式嘛。我们当然现在干什么都愿意啊。对，哇，我就希望影视界有没有导演能够看到这样2块璞玉，对他们就是有这种开放态度，我觉得就特别好。哎，我特别想听一下我们编剧老师海源老师，你们是怎么评价他们俩的表演？他们俩就是在创作很好的同时，他那个表演太活灵活现了。他们不需要用信念感来表演，让你相信，就是他就很自然了。我就在这演，然后你就相信了。就是我刚才在想，很多包袱他们俩说我会觉得好笑，但换别人讲我未必会笑。比如说什么1米，然后苏炳添，这是因为什么？他们俩的表演把我带进去了，像你说的。对，所以我说，哪怕你在理性上你觉得说我不要被他带进去，但他们那个吸引力太强了，有点像那个黑洞一样，就是你就被他带走了。我觉得他这个本子换个人演不一定有效果，对，还是表演太强了，非常难得，再次感谢2位。只有大于290才能够直接进入到晋级区。我们来看一下，在徐浩伦和谭湘文的表演结束之后获得的票数是。这290以上了吧？肯定直接进。这么严格吗？这么严格吗？他们仍然需要开启抢麦，所以我想看一下毛阵营抢麦倒计时。太吓人了！干大哥。又来了，真来了！三文就是可以，常年上班的就是这种太棒了，压力之下可以。Simon说一下理由。我今天是这样，我今天来的目标就是我想打一个强，最强的。但是我也不是说我要比一个赢什么，但是我觉得跟一个强的比，可以让自己变得更好。明白了，要挑就挑最强的。休息一下，把舞台留给 Simon， 掌声欢迎 Simon。大家好，我是 Simon。自我介绍一下，其实很多人也以为我会演漫才，因为他们总觉得我有个搭档叫11。我们就上来说，大家好，我们是一个便利店漫才组合，我是 Simon， 我是11，我们是全家。
不要为我感到紧张，徐浩伦和谭湘文很厉害，而我拥有一份国企的工作。但是不要太羡慕，朋友们，像我这样的年轻人，在这样的公司工作，其实很卑微，没什么自主权，经常会被领导派去参加这种乱七八糟的活动。我前段时间甚至被我们领导派去参加了我们公司的相亲会。但是不是什么好事，是我们公司内部的相亲会。什么意思？就是你有机会把你的同事变成你的恋人，很没有边界感的组合。每天刚说完拜拜同事，回家又再见爱人了。我真的不想去，我觉得很尴尬的设定。我领导让我去当托，让我去配评人数，我确实感受真挺尴尬的。需要玩一些非常尴尬的破冰游戏。我们一帮人还没有自我介绍，先开始抢凳子，我说我就不玩了吧，我早上挤地铁的时候玩过了，我真的不想玩，但是我们这种年轻员工又得负责活跃气氛，取悦在场的一些领导，但是抢凳子想活跃气氛很难，因为正常人跟同事都是比较谦让，不会争抢，幸好我们有一个激素分泌过剩的同事，特别想赢，我叫他超雄哥，他这样超雄，就是正常人都是跟着音乐这么走。让音乐厅坐下嘛，抢凳子这么玩。超雄哥没有，超雄哥这样走，像一个在巡逻的马桶。真的抢不过他，在那抢着，凳子没坐上，我坐马桶上了。我不是对这个事儿觉得不能竞争我只是单纯的、客观的觉得这个事儿这么竞争，对今天的活动不会起到任何帮助。朋友们，或许你们还记得吗？这是一个相亲活动，你抢凳子赢了有什么用呢？对吧？不会有任何女同事看了他英勇表现之后说：“天哪，他是大屁股王，我要跟他恋爱了，对吧？”不会这样的，你真不理解这个哥们儿什么脑回路，就感觉屁股决定脑袋，他只学会了中间那个词儿，就是决定。我对抢凳子没什么兴趣，朋友们，真的，坦诚的说，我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在公司抢回自己的尊严，这是一个很切实的问题，就是年轻人上班会有个切实的困扰，就是年轻，很多人会不尊重你。我之前对接一个项目，我和客户在线上聊得非常好，他说我特别专业，什么都听我的，线下发现我年轻之后，就开始装听不见我说话。我们在同一个会议室里，他问这个项目需要做多久，我说30天，王总，然后奇妙的事情就发生了。在我说完这句话的一瞬间，王总聋了，他没有任何反应，又问了一遍，说这个都多少天？我以为他是岁数大听不清，我正要抬高音量，我旁边那个秃顶同事重复了一遍30天。王总说那行。我当时就明白了，他不是岁数大听不清，他是只能听清岁数大的。我那个同事跟我一样大。他就是有点地中海，客户非常的相信他，他们好像就是喜欢听老一点的人说话，他们甚至都不需要你是真的老，长得老也行。我这个同事根本不用思考怎么能把话说好，客户看着就觉得老话说得好。但是没什么办法，我现在迫于生计，上海找工作很困难，我也只能学习和这些中年客户对接技巧。我发现我只要扮成他们同类，他们就会愿意和我交流。最简单的说，你在上班的时候不能太有那种少年感，你得有那种登感。就你上来千万不要说着你好，王总，我是小七，不要这样，青涩、稚嫩，一听就是小孩，没人会听你说话。你进那个会议室应该发出第一声就应该是，就这一声之后，客户心里你至少长5岁，然后看见你有个茶杯了吗？不要喝，吹他，又能大几岁。我现在甚至开始改变自己的穿搭了，可能今天穿的比较休闲，录节目嘛。但是我平时在公司的 dress code 就是冰丝短袖。冰丝短袖。但是没有冰丝短袖，年轻朋友们也不要垂头丧气，你们有美团闪购有30分钟。让你成为公司里最老的灯，
美团闪购，Go Go Go 出发喽！但是光会这些还不够，我除了这些，甚至还学会了一些经典的对白桥段，比如回忆我的当年。虽然我都没有当年，我正当年了。但是我现在就是零针起手。我们中午开完会，客户问我想吃点啥，话说一半都没有说完，说戚老师您今天，我说我能有今天呢？特别的好用。我真也没有想过我会为了显老花这么多时间精力来研究但是我最近已经不想再假装自己老成了，因为我发现这些事情只能骗那种就是你第一次、第二次见的客户。就公司里那些知道你年轻的人，该不尊重你还是不尊重你。我们公司有一个岁数比我大很多的同事，我们平时叫他超雄哥。他就是我每次跟他一起开会，他就会让我给整个屋子人沏茶。我不爱沏茶，我上10几年学了，我计算机硕士，我上班不是为了给他沏茶的。我现在就是他只要让我给他沏茶，我就给他沏这个世界上最浓的茶，我让他睡不着觉。希望他晚上睁眼睛看天的时候可以明白，他今天中午喝的不是红茶，是我这个硬茶。我都想好了，他下次再让我给他沏茶，我就那个茶砖塞他嘴里。这样虽然可能被开除拿不到 N+1，但是同事们都夸我 N+B。但是这些其实都是我幻想的，我还是一个比较软弱的人，我现在只敢那种委婉的拒绝他。但是对于我自己来说也是进步了。前几天他又让我给他沏茶了，跟我说：“七来，你站起来给我们沏一下茶。”我说：“哥，我就不站起来了，我怕你抢我凳子。”我讲完了，谢谢你，拜拜。Seven 的锁票通道开启。我觉得Seven表现其实还挺稳的，但可能像刚才几位讲的，讲职场的，可能大家已经胃口都被吊高了，好像职场的方方面面每个角度能想到，你们都被阐释得很好了。可能Seven他切入的角度，我会在想，他们那些表现是因为你年轻，还是因为他们认为年轻背后代表着某种权利的缺失？后者吧，我认为是。我其实也很焦虑，我有在想说，我要不要写一个，就是因为我也会有很多生活的内容，我平时其实是有内容储备的，我只是，真切的觉得，因为我的年龄嘛，我会觉得这个是我当下所处的一个最显著的困境。既然我困境是这样的，我觉得我就讲这个就好了。我觉得特别棒啊，因为首先能够打漫才兄弟这个盾，哇，这个毛真的不容易，毛不易啊。所以那个冰丝短袖是为了体现一种沉稳吗？对对，体现凉快，主要是也是啊。Seven，你今年多大？Seven，你今年多大？我第一次见Seven，我以为他跟呼兰一样大，但是很多朋友说他是小呼兰，我还不理解，他应该不比呼兰小吧？我觉得他跟呼兰同岁，像89的。第一次见Seven，我第一感觉是我的同龄人，就是差不多，因为他穿了个那种格子衬衫，那玩意儿太显岁数了，那我就觉得就是中年人不容易。觉得他应该30左右吧，30出头吧，应该就是。后来是有一天我们一起吃饭，他说是99的，我说你比我大还是比我小？我当时特别紧张，因为我也是99的，我他要是比我小，我就破防了。Seven，你今年多大？我99，我26岁，我26。他99年的26。然后 Seven 很有勇气挑战了徐浩伦和谭湘文，来，二位回到台上。在徐浩伦、谭湘文和 Seven 的表演全部结束之后，我们看一下他们获得的票数是。不低 ，Seven 很高的，可以 ，Seven 非常高，很棒 ，Seven。徐浩伦和谭湘文成功晋级。Seven 要回到等待区，但是242也是非常好的票数。
太稳了，特别好。我应该走不了吧？我应该走不了，应该走不了。太好了。因为胜出的是徐浩伦和谭湘文，所以盾阵营继续出人。马上盾阵营要出的这位，在去年大家看到他进入到了美妆赛道，今年呢他又换了耳麦式的表演，希望在接下来他能够给我们带来更多新的舞台风格。掌声欢迎贾浩。Hello， 1楼2楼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贾浩。大家都知道比赛是一个很紧张的过程。前段时间为了缓解紧张，我还专门和我的好朋友梁海源，我们一起去了趟广州找好朋友玩。当时入住酒店的时候，前台大哥很热情，用一口广东普通话给我们办入住，在那儿，哪位是郎总？哎，他叫梁海源，郎总，给我笑的。然后他说哪位是杂总？你就看着那个笑容从我脸上转移到了海源脸上，那一刻海笑了。哎，我当时急中生智，我是郎总，我马上站住了郎总的位置，我才是最会抢凳子的大屁股王。哎，我当时甚至在想，我要跟我爸一起来玩，那也太好笑了，大杂总和小杂总。当然，我爸最近肯定没空干这个事情。我告诉你，我爸最近在忙什么？他每天生活重心就是在微博上面搜我的名字，给所有关于我的帖子控评。但很多关于我的帖子本来就没有评论，你们有给控评控过评吗？很多帖子下面就我爸一个人在那儿，浩哥真棒。哎，好不容易一条帖子3条评论，你点进去看，一条是我爸，一条是我妈，一条是评论罗伯特。我爸还把我的视频整理发在自己的账号上面，就说出去说，哎呀，明星儿子。我爸说，哎呀，夸奖了，夸奖了，女朋友都还没有。然后又说优秀的爸爸才能教出优秀的儿子。我说，哎呀，惭愧惭愧，女朋友都还没有。哎，我爸是把女朋友都还没有当句号用啊。吃饭没有？没有，女朋友都还没有。他真的现在我没有结婚是他最大的心结。哎，过年回家吃饭，饭桌上面催的可直接，一杯酒推过来，我想当爷爷了，给我吓得话都不敢说，在那儿装孙子。哎，酒喝的越多，说话越不靠谱。说你必须得在上海买房，家里可以支持你，因为你必须要结婚。我就给我爸说了一下上海的平均房价，他说那你必须要结婚。我甚至给我爸科普了一下江浙沪的平均彩礼标准。我爸那天喝多了，丧心病狂说我们可以不要彩礼。我们可以不要彩礼，安能辨我是雌雄啊。反正我爸现在线上催线下催，反倒小某书成了我唯独的净土。但1个月前我爸入侵了小某书，我是怎么发现的？因为他小某书的 ID 就是他本名，我爸实名上小某书。哎，你看你们父母的 ID 无外乎什么云淡风轻、海阔天空，我爸的 ID 就是我怕你们一会儿去搜他，毕竟没有几个人叫贾才。哎，但其实只需要你在 report 里边写上贾浩2个字，不用你搜他，他会搜你。就像钓鱼一样，你丢下2个字贾浩，过一会儿就是收到一句浩哥真棒。还运营小某书，各种发帖子。前段时间我妈妈过生日嘛，她就发条小某书，标题是祝老婆60岁生日快乐，封面放的是我穿泳装的照片。我发誓没有吹牛，封面放的是我穿泳装尾波冲浪的照片。你们有在自己父母主页擦过边吗？你说他懂互联网吧，他实名上网；你说他不懂吧，他知道什么照片有流量。哎，老婆60岁生日快乐，为什么放我的照片啊？后来果然就有人说啊，贾浩60了。然后就有人说，重点不是有人叫他老婆吗？
后面就开始有人诋毁了，说妈一开始看到化妆我就觉得不对劲了。太会写这个，太会。我能够理解是观众在开玩笑玩梗嘛，但为什么还有观众说浩哥你穿泳装好好看啊？我听完我真的惭愧，我女朋友都还没有。甚至还有观众问，这么好看的泳装在哪里买的？这还用问吗？上美团闪购啊，30分钟好货到手。美团闪购这个速度快的，我这个泳装短的。你们看过《速度与激情》吗？哎，现在小某书泳装那条帖子已经有500多条评论了，我去看了一下，还有评论说夸我爸还是叔叔会玩互联网，我爸就回见笑了，只是简单的操作。我听完都气笑了，这还简单操作？你要复杂起来，我照片得打码了吧？哎，你的岁月静好是不是在擦边前行啊？我亲爱的大杂种。我爸真的各种骚操作，还教我说粉丝对你这么好，有空把粉丝们邀请到家里来吃饭。他真的这么做的，过年回家吃席，遇到一个人说粉丝，直接邀请回家了。你看我爸私联粉丝，还把粉丝带回家。如果这个事情爆出来，我希望父母行为不要上升到本人啊。我当然知道这都是父母的爱。最后我想给大家分享一个前几天发生的消息，我妈也入驻小某书了，还找我要了一些照片。我去看了一下她主页，她现在什么都没发，但我知道她蓄势待发。她刚起号，她还在养号，但她没有用自己的名字，她养的还是个假号。不要去搜她，因为我妈妈的 ID 叫假号的妈妈。谢谢大家，我好，谢谢。这290，减290，这太强了！求求了，让他290票以上，求求了。假号锁票通道开启。来，再次把掌声送给假号。张老师，我想先说一句话，就是我让我爸妈改名字了啊，大家不用去搜他，让他们改名字了。所以浩哥，你现在如果他们发社交媒体的一些内容，你会要求审他们的内容吗？肯定不会的。我甚至有段时间想过要不要说让我爸少玩点那个社交媒体什么的，但后来我觉得，哎呀，这也是他的权利，我没有任何资格说让他不玩。我如果让他不玩，就有点小时候他让我直接不玩什么，但可能要商量一个度。我告诉过我爸，我说夸我的你听得 OK 了，但如果以后有人骂我的，可能会骂到你这里。我爸就说：“嗨，我什么没见过。”那就是你的那个主打秀，你爸妈有组团去看吗？成都站他们去了8个人，大姨还有3姨，还有我表姐表妹、大姨父，还有我爸我妈一块拿着丝巾，我加。那我想问，就是你遇到他们有一些行为的时候，你是会感觉被爱更幸福的更多，还是尴尬？我觉得幸福占70%左右，有30%是尴尬。比方说那个泳装的照片，我第一眼看到的时候，我心想我赶紧删了吧。那怎么办呢？但后来我爸告诉我说，哎呀，我就不会把那个首页调好嘛。他说你看我无意之间给你提供了一个段子，你都不感谢我。就他是这样的，对。那我觉得我的感受跟你是类似的，因为我爸爸妈妈，尤其是我妈，她干过一些让我觉得很匪夷所思，但是比如说她有一天我回家的时候，我发现家里面有一个我的易拉宝啊，就是同等身高的易拉宝在家里面。他是在哪儿收回来的？对，他就是觉得他不能够把它放在外面，他得要拿回来。所以我回去的时候，我看见我自己的易拉宝在家里面，我觉得很诡异。现在在哪儿呢？现在也在家里面。春春老师，这个我非常感同身受。我们去年决赛的时候，每个人进决赛是有个大的海报的，好像有2米高。那个海报我寄回家之后，我妈就钉在了他们床头。对。
一醒就能看到，他们说儿子与我们同在，就是真的很吓人，很吓人。我也碰见我有一回回家之后看见粉丝送我一个那种大的浴巾，我妈盖在上面写的“我爱大张伟”。而这父母在一块儿都是，他们觉得替你开心哈。贾浩有一个魔力是，他永远元气充沛，就上来就瞬间把你带到那个感染到那个气氛里边去，所以你就听得全程都很高兴。但是如果完全冷静的想的话，感觉好像跟上一场比的话，这个作品比较平，但他就有本事把这个有点像徐浩伦他们，就有本事把这个整个感染起来，所以我还是觉得特别特别好。然后其实上次看完演出，然后我结束以后想了想去后台看他，就为了让他告诉我他爸爸的那个真实 ID， 然后我就加上了，我用小号加上了。所以有时候我现在心情不好，就在那儿钓鱼，一互动我就特别开心。浩哥真棒，就是他的那个状态会感染到所有的人，特别好。我觉得你真的非常幸福啊！掌声送给贾浩，而且确实是一个越打越强的脱口秀演员，已经形成了一套他强悍的表演风格，是，并且在舞台的掌控能力越来越好。那么他是否能够直接进入到下一轮？请看。今天感觉就是自己演的挺开心，观众给的反馈也很好，有可能直接进吧。效果上来说能进，超290，超290。哦，过了哦，贾浩厉害啊，厉害，直接晋级。对，哎呀，掌声送给贾浩，第二轮第一位直接晋级的脱口秀演员。浩哥厉害，真棒！浩哥真棒！我天哪！我这也太狠了！最成熟、完成度最高的是贾浩，状态非常好，希望能钓到才叔叔的浩哥真棒。然后我爸就去回复：谢谢你的分享和对贾浩等演员的鼓励。因为他老师，所以他回复都是非常的比较官方吧。然后还有说，看到聚光灯齐刷刷打在贾浩身上，我恍惚间看到那个常常一轮游的男生如何排除万难，终于又站在亮闪闪的舞台中央。谢谢这位朋友，我爸的回复是：谢谢你的分享，灯光效果不错。你看，你都不知道他的关注点在哪儿，别人说的是灯光嘛，爸啊，他说的是灯光嘛，他有一种人和 AI 结合的感觉，感觉这个 AI 完成不多，人想学 AI 又学的不多，就是。喂，爸呀，你今天有没有涨粉丝？你过2000没有哦？你那个粉丝？超过2000了，谢谢这么多粉丝这么用心的关心贾浩，我这个当父亲的必须回击一下。我相信浩哥会越来越好，我们也会越来越好。谢谢大家。哦，说得好，很棒。希望他享受互联网吧。就像钓鱼一样，你丢下2个字贾浩，过一会儿就会说句浩哥真棒。贾浩开始演1000人场之后，叔叔你的工作量有增加吗？真的很多工作量，有些评论写了将近2000次，真的感慨。又在点赞了，回关了。每一个关注你的，你都要回关吗？都要，我基本上。没事，这个。盾组下面派出来这位赵样强，加油，小丽姐！因为在上一轮表演当中，他跟我们分享了他不婚的选择和自由。这次他想给我们讲一讲他家人的故事。掌声欢迎王小丽。
Hello， 大家好，小丽。Hello。我去年做了我的第一个脱口秀专场，有朋友看到信息之后很惊讶，他说：“啊，你在说脱口秀啊？”我说：“对呀，不然这么多年我靠什么吃饭呢？”他说：“你不是一直靠啃老吗？”我说：“也不全是，我自己也挣点儿。而且我发现啃老这个事情贵在坚持。”你20多岁的时候跟父母住在一起，别人说你啃老，你不要放弃，坚持啃。啃到我这个年纪40多，啃老就变成了陪伴。我现在已经是远近闻名的孝顺女儿了。我来自于一个4口之家，我妈、我弟还有我爸。虽然说是有一个弟弟，但是我们家特别的重女轻男。很多朋友去我家玩了之后，都会说，觉得我爸妈对我弟特别的不公平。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家务活都是你弟在干呐。我说为什么要公平？我觉得重女轻男的家庭挺好的呀，我跟我弟都很好。我弟勤劳体贴，我自以为是。这2种品质在我们各自的性别里面都很稀缺。虽然是在家里很受宠，但是我也不是我们家权力地位最高的人。我们家权力地位最高的人是我爸。我爸真的特别离谱，他从小他就不许我问问题。他跟我说，他说如果你什么都要问，别人就会觉得你很无知。那个时候我刚上幼儿园，我最害怕的就是别人觉得我无知。他还不许我笑，他跟我说，他说男笑痴，女笑怪。男笑痴，女笑怪，你们听过这句话吗？没有是吧？因为这是他自己编的。但从那以后我就不敢在家里笑，我实在忍不住了，我就出去笑。邻居们都在传，楼道里总是有奇怪的笑声。我爸就是那种他自己不开心，他就希望别人也不开心的人。我小的时候他老是出差，每次出去他都会把家里的闭路线带走。闭路线就是接收电视信号的线，他就怕他不在家，我们看电视看得太开心了。但是他不知道，他不在家，我们已经很开心了。有一年过年，他回老家了，他一走，我们一家3口有说有笑。我才发现，我也爱我弟，也爱我妈，我弟也爱我妈，也爱我，我妈也爱着我们姐弟俩。我们3个就是吉祥如意的一家呀。我爸脾气还特别差，老是无缘无故发脾气，还要让我给他道歉。我不道歉，他就绝食不吃饭。作为一个孝顺女儿，我只好跟他道歉。我说爸，我错了。一般家长遇到这种情况都会问你错在哪了，但是我爸不会，他会立刻原谅我，因为他也饿了。然后我爸现在还变得特别爱唠叨，他现在唠叨我唠叨的最多的是说我一天到晚啥事都不干。我被他唠叨烦了，我就只好在家里面装作我很忙。我怎么装？我有时候吃着饭，我突然叹气，我说哎呀，最近好忙啊。我有时候假装打电话，我为了让他听见，我说今天不行，今天太忙了。我都没有真的拿电话，我就比了个6。没想到过了一段时间之后，我爸突然问我，他说你每天那么忙，那你到底赚到钱没有吗？我说赚到了呀。然后我就开始装有钱。装有钱跟装忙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不可能吃着饭，我突然叹气，我说哎呀，最近好有钱啊。我为了装有钱，我开始给家里买一些东西。还好我以前从来没给家里买过东西，导致我现在无论买点什么，我爸都会觉得哇，王小丽这次发财了呀。我东西买的越多，我在家里的地位越高。现在家里无论什么事儿，我都想指点一下。简单点说，我就是在家里当爹。不得不说，当爹是真的挺爽的。当爹给了我勇气，我现在我都敢当面怼我爸了。有一次，我爸在家里炫耀，说他对这个家的贡献有多大。我说你贡献没有我妈大吧？我妈还洗衣服做饭呢，你一天到晚啥事都不干。他说那我要挣钱养家呀。我说我妈也有工资啊。
他说让我职称进得高啊。我说没有妈做家务，你哪来时间进职称？你都不思感恩的吗？我爸被我怼懵了，然后他突然站起来，他说我这辈子从来没做过伤天害理的事儿。破防了。我没想到，我从小到大最害怕的一个权威，原来这么脆弱。这就好像哈利波特跟伏地魔说：“伏地魔，你个大坏蛋。”伏地魔就哭了。我爸还问我，他说：“那你对这个家有什么贡献？”我说：“我是这个家的长女，我存在就是对这个家的贡献。”我没有胡说哈，你们想一想，80年代在一个小镇上，一对夫妻如果没有孩子，别人背后怎么嚼舌根？你还怎么在单位立足？严格来说，是我给了你一个家。我现在甚至取代我爸，成为了我们家权力地位最高的人。那天是除夕，我们一家人都在看电视。我爸觉得电视太难看了，然后掏出手机在那玩手机。我就这样看了他一眼，他吓得赶紧收起手机，开始认真看电视。就那一刻，我们都没有说话，但我们知道权力的交接已经完成了。就那一天的电视虽然是难看，但我是越看越兴奋，因为我知道电视越难看，我的权力就越大。谢谢大家，我是小丽。来，小丽的锁票通道开启。其实我拍的时候稍微有点犹豫，我觉得主要是可能对比上一场，我觉得这一篇的其实笑点没有上一场的那么密集。但是我还是非常喜欢小丽。我其实也有很好奇，就是如何在家里面就是又啃老又做到有这个权利。主要是靠信念感。靠信念感。对，因为可能在家里比较受宠吧，因为我出生的时候，我外婆就跟我妈说，她说你要对女儿好，因为女儿是女王，所以我从小家里人就对我很好。然后我妈怀我弟的时候，听到院子里的叔叔阿姨有逗我嘛，就说爸爸妈妈有了弟弟之后就不爱你了。然后我妈听到这个话之后，就跟我爸商量说，以后要更爱姐姐，不能让她觉得被忽视了。所以一直在家里比较受宠，然后信念感强一点，就能够。这还是个很幸福的家庭。算是吧。他爸爸太可爱了，就是说你跟他说句什么话，爸爸就赌气不吃饭了，是吧？他就会刚开始坐在沙发上，然后叫他2声，他还是不吃饭的话，他就会回到卧室，然后躺下说饿呀，然后等着你给他道歉。然后一般你会怎么做？从那门缝里扔个饼过去。我一般会先吃2口，好吃，然后再看他的情况。如果他还不出来的话，我就想也不能没有爸爸呀。还是给他道个歉吧，反正也不是很难。然后我就说，爸，我错了。然后他就会说，爸爸也有爸爸不对的地方。然后父女俩就抱头痛哭，然后再一起出来吃饭。哇，太棒了！因为他是一种感觉，在那种无条件的爱里长大的人哈。然后这世界的风雨都绕过你，然后他还能从这里头想出来很多这种甜蜜的负担里的这个笑话。我觉得他这个生活经历特别奇妙。是的，我拍这个灯就是因为我相信你一定能是有很多很多奇思妙想的一个人，希望能够助你一臂之力啊！谢谢。可能这一场的效果也许比上一场会差一点点，但我反而觉得这一场它内容非常好。就是我还在梳理，首先它的结构特别巧妙，里面几乎所有的角色，然后人物关系、情感的表达、逻辑、权力的关系，它都某种程度是反过来的。你看它里面讲到一句话，他说因为我们家是重女轻男，
他压根儿没有重女轻男呢，只不过让女孩回到了一个可能跟男孩差不多的一个角色跟位置，但是我们的得出结论就是哇，这是重女轻男，所以他一切是反过来的，是在反讽。而且小丽，你参加完这个节目，爸爸妈妈一定开始跟贾浩一样注册号，开始跟你了。小丽真棒，肯定是。我应该不会跟他们说吧？我觉得还是应该保持一点边界感，就是啊，没明白，家里没网吗？那你那第一篇一播肯定就爆了呀。因为我说脱口秀很久了，我都没有跟他们说。然后有一次，我爸实在是忍不住了，他就说：“你每天这么晚出晚归的，你到底在干嘛？”我说：“我在说脱口秀。”他说：“那你喜欢吗？”我说：“我挺喜欢的。”他说：“那你就好好做。”他不知道脱口秀是什么，直到有一次春晚，就是有一个圆桌，然后什么事儿？有一些人站起来说脱口秀，然后看完之后，我爸妈都沉默了，然后怎么？为什么？当时演的还行啊。爸爸说我不吃饭了，哼，我回屋了。脱口秀播完我再出来，就是那会儿我开始玩手机了啊，那时候开始啊。然后我爸说，还挺好的，还挺好的哦。然后我妈就说，她说没事儿，那么难看的电视剧我都能看下去。妈应该开脱口秀好吗？妈去吐槽。更何况你还是我的亲生女儿。但是从那以后，他们就再也没有跟我提过要看现场啊，或者是要想了解我在干什么，从来没有。所以我也没有主动说。没关系，我相信这个节目播出的时候，肯定你的爸爸妈妈一定能看到。再次把掌声送给王小丽。好，谢谢。我可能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啃老，虽然我啃老，但是我也不会花特别多的钱，就是钱少挣一点就少花一点。最久是10多年没有工作，我反正做什么他们都支持，就是不工作他们也觉得 OK 的，特别是我妈。他好像不需要我做什么事儿，他就已经很为我骄傲了。他不需要我做什么事情来让他为我骄傲。他有时候坐在沙发上看着我，我会问他，我说：“你看什么？”他说：“我好为你感到骄傲啊。”我说：“我不是一事无成吗？”对，所以其实我也没有那种，就是可能一定要工作的压力。小丽姐的家庭是人间最美的一种存在啊，然后爸爸妈妈那么爱她，我觉得人无论成功干什么事业，最终都是希望有一个美满的生活，然后不管是家庭还是跟朋友，她已经活在特别美好的那个终点上了，这一生都是一个完美的一生，特别好。来，我们先来看一下，小丽是直接晋级呢，还是要接受挑战？在王小丽的表演结束之后，毛组开启抢麦。都不站，不站，那就抓球了，抓钩了。啊，没人站，因为没有人站，所以抱歉，小丽，你必须要启动由你来进行选择的程序了。来，我们现在拿出选择箱。从我们的角度，我们能够看到他抽到的人名，但是大家不要告诉他，就是凭自己的感受。哇，我跟铅球似的，又开始折磨人了，这。哎，这去了！别搞！紧张！他妈抽中我了，等一下。什么呀？谁？姜子浩。哦，姜子浩是吧？是我吗？姜子浩啊！他选出来的这位朋友，我们也很期待。在第一轮里，他用精彩的脱口秀来唤起了我们大家对粤语的重视。下一步，他会不会在他的表演里面加入更多粤语的成分？掌声欢迎姜子浩！
谢谢。大家好，我子浩。谢的。先说一下，我是个广东人，大家也知道啊，我有个广东人啊，证明一下。其实说真的，今天录节目录来挺开心的，因为今年节目里面有4个广东的演员，这应该是节目里面第一次广东演员这个数量能凑齐一桌麻将的了，真的。我们第1轮录制的时候，我们4个广东人在个采访间里面老开心了，说什么？我还对着镜头说，前3名我们4个都不够分的。真的，然后我还跟另外一个广东的演员要鸡翅嘛，我还跟他说什么，哎呀，我们2个谁来当第1好了？你觉得？我让你啦，要不你第1，我第2咯啊？然后第1轮比完下来之后，有3个已经回到广东了，有点太丢人。那个导演还在那里安慰我们说，你们广东的幽默是不是有点水土不服？我说阿拉桑还赢啊，现在太丢人。你们想想。要是我第2轮淘汰的话，更尴尬。你想我回去之后，鸡翅肯定要问我说10号你第几轮淘汰了？我还得跟他说你第1，我第2咯。说实话，我觉得我们广东的演员呢，要做普通话的脱口秀，其实就是要比其他地方的人要难一点的。不是我找借口了。首先，我们语言又不通的，因为我们做普通话脱口秀，我们还得先从学普通话做起的。不是开玩笑，我刚出来工作那几年，我真的完全听不懂那北方的普通话，特别是那种东北的普通话，太复杂了，真的是。有一次人家跟我说：“你小王八犊子！”我当时都不知道他在骂我，我当时反应是犊子？什么犊子啊？你肚子饿了是吗？我煮个面给你吃咯他还跟我说什么？你跟谁俩呢？不是，这什么话来的为什么一句话里面全都是主语的那我跟谁俩？那没有动词的。我说我跟谁俩？我跟阿傻是 twins 咯，我跟谁俩？我完全搞不明白。还有一个事情，真的我想说了很久了，就是以前真的不太好意思说，就是毛豆讲话，我是真听不懂啊。我说真的，我第一次听毛豆讲脱口秀的时候，他给我感觉就好像那个就《植物大战僵尸》里面那个就头上戴着锅那个大叔，你们知道吗？就这个人，就这个。你们还记得这个人吗？2楼的朋友们看得到吗？真的，毛豆在我心中就长这个样子了。这个法子。所以你知道，我第一次听毛豆讲脱口秀的时候，他在我耳朵里的感觉就是。鲁德昌什么？完全搞不明白。我老觉得我奶奶那个坏了的收音机声音都比她清晰了，真的是。这个事情我疑惑了很久了，之前一直不太敢说，就是我感觉怎么大家都听得懂的你们明明你们讲话也不是这样子的我觉得肯定有人跟我一样，其实在装懂的，你知道就怕被别人嘲笑是吧？毛豆的新衣这个就是。绝对是这样子的，我想想都生气的，因为我的普通话经常有人说听不懂的，为什么毛豆的你们就都能听得懂的你们试试让毛豆去给那个广东的老板做演出毛豆会哭着回去找他老豆了，你知道吗？广东的老板看了都会说这个毛豆搞毛啊，一点都不逗水土不服，我跟你说肯定。而且广东演员还有一点是最难的，就是你知道广东这个地方，它本身其实不太重视脱口秀这种什么文化娱乐的。跟上海相比我感觉广东的本地人他们就想着吃，真的，一天到晚就知道吃的。我回到老家跟我那个朋友说，我说哎呀，在上海不好混呢。他说对呀，上海是没什么好吃的。我说我的意思是工作上不顺心他说哦，那看看等一下吃什么咯。我跟他说：“哎呀，节目太难了，年年都在那里瞎搞。”他说：“瞎搞？好啊，老板，来2笼虾饺了我跟他说，广东人对吃有多么在乎真人真事我在广东做我那个粤语的专场的时候，经常演到后面，
会有观众直接站起来走了，我都不知道干什么。我说怎么了？是我演的不好吗？他说不是，我要去吃夜宵了。他说啊，你演的挺好的，但是排号排到我了。广东人对吃那个执念真的匪夷所思了，就是在他心里，姜子浩哪有 A18号重要啊，对吧？我们广东人就是这样的，有上顿有下顿的，我们就真的太爱吃了。你们想想，就是广东啊，连骂人那个话都是让人家吃东西了，对吧？你们记得张学友那个经典的表情包吗？你别管他让你吃什么，是不是让你们吃东西了哈？就是这么爱吃东西，我们吃东西了你。真的，我们广东演员的现状就是这样子了，在外面很难吃上饭，回到广东就只剩下吃饭的了。我们，所以其实我们呢，跟其他演员相比，广东演员最大的优势或者说特点嘛，其实就是我们会粤语。本来我今天上节目，在这个舞台上，我最大的愿望就能展示一段粤语的脱口秀，然后笑死你们。我本来想的是，但最大的问题你们也知道了，就是现场的大家基本上是不可能听得懂的广东毛豆。我现在就是。我想过很多办法的了，我还跟节目组讨论过了。我说啊，能不能现场弄个字幕啊什么的？人家节目组说很难的，搞不了了。搞了半天，我广东那个同事最后给我出了一个主意，他说子浩有没有可能啊？你就直接现场给大家翻译。我说怎么翻译啊，大哥，来不及了哦。他说你就一句普通话，一句粤语，一句普通話，一句粵語，交替的講，交替咁講，不就行了？咁咪得咯。我說這樣子講話很奇怪的喎，咁樣講嘢好 Q 奇怪嘅喎，好像神經病一樣啦，好似黐孖筋咁嘅喎。但看得出來，到最後我還是被他說服了哈。睇得出來，最後都係俾佢說服咗，你知道？這個我喜歡，這個好，這個就是一直莫名其妙的加這。哎，因為我仔細想想還挺好的，因為其實諗下都幾好喎。係啦呀，哎，首先我可以在我粵語的部分夾帶私貨，首先我可以約呢一 part 夾帶私貨啊嘛，係咪先？因為反正大家係聽不懂啦，呢個光做真係幽默夠靚仔嘅啫。先把自己哄開心了，我不管了哈。而且來順便讓他感受一下粵語的那個魅力嘛，因為大家也知道了，粵語呢有9聲6調的，所以很多人都知道，就是那個古詩詞，很多古詩詞哈，就是用粵語來念會比較有韻味一點，會比較有味道一點的。那麼最後呢，我就給大家小小的展示一下啊，一首粵語朗誦《靜夜思》送給大家，好不好？靜夜思。李白，你們練詩不練奏摺的嗎？真不專業的，你們真是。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只好棟篤笑，得閒捧下場啊！謝謝大家，謝謝。多謝。來，在姜子浩的表演結束之後，大家拿出手中的投票器。OK 鍵確認，姜子浩索票通道開啟。姜子浩老師，你最後一句夾帶的私貨到底是什麼？對，就宣傳了一下我的粵語專場嘛，就說姜子浩的脫口秀有空來捧捧場了。我雖然不懂粵語，但是我覺得以脫口秀演員的能力，到了夾雜私貨的時候了。是，我太喜歡了，我覺得子浩今年可以啊。謝。我越來越棒了，因為確實之前我參加過好幾季咱們節目，他之前只是靠發瘋嘛，那次就一下就炸了。這現在是很穩，就是非常的棒，非常的棒。那個你說廣東人聽東北人說話費勁，我是北京人吧，我跟廣東人點個餐那費勁費瘋了。我想點香腸，我說給我來個腸，他說你是要紅茶還是要綠茶？我說我要香腸，他說我們這兒的茶都很香啊，他聽不了，他不知道什麼叫香腸。你有沒有想過，就是你語速有時候別人確實也難聽懂。
我点餐是很慢的。你确定吗？我跟他说你好，我是大张伟，我语速很慢的。反正我的意思就是说，其实都有这种中间的这个点餐呀，什么这种小事。但是你喜欢，我太喜欢了。我希望你能够一直走下去，太棒了。好，谢谢，爱你。我跟那个罗老师没有拍，我其实觉得子浩这段讲得很好，但是你用了2个道具，一张画和擦汗的那个纸巾，我觉得擦汗那个纸巾是有效果的，拿出那个画，其实我觉得效果不是特别的明显，我个人觉得它有效果，但是它这个只是因为动作好笑，但这个内容本身，我觉得它其实没有达到那个后来擦汗的那个效果。是，其实子浩讲这些我还挺理解的，因为虽然我们所在的方言区大家都能听懂，但是我年轻时候有一个偏见，老觉得北方的作家写文章文字生动，然后南方的就不够生动，一直这么想。后来直到认识了一些南方的作家，他们说你这个就是北方文化自我中心。实际是因为我们普通话定了北方的语言，所以南方的作家不得不改用他们第2擅长的语言，不熟悉的语感。所以子浩说这个我特别能理解，因为我经历过这个认知的转变过程。但是没拍主要是上一场实在太精彩了。今天呢，因为还在同一个话题里，那我心里就会期待说能不能再突破一下，但基本上是平的，甚至是略有下降。对，来我们看，子浩第2场仍然选择了讲粤语，固定题目、固定方向。其实对于脱口秀演员是自己在给自己加码，但是我觉得子浩已经交了非常非常好的答卷。那么在子浩的表演结束之后，小丽回到舞台。在王小丽和子浩2个人的表演结束之后，我们来看一下王小丽和姜子浩最终的得票情况。祝贺姜子浩成功晋级。小丽232票，也是非常好的成绩，还要在待定区继续等待。子浩晋级。欢迎毛正英的朋友，我太紧张了，让他跳我下来。各位，我们这一场的表演到这儿就全部都结束了。现在一共5组演员成功晋级，其中有4组来自盾组，1位是毛组。目前盾组是4比1，暂时领先。再次感谢所有的脱口秀演员朋友给我们带来的精彩表演。接下来需要大家继续加油，我们也相信下面的表演只会更精彩。休息一下，马上回来。Yes。小蘭哥，通常跟別的演員交朋友，但是他聽同我講嘢啊，點算呢？不好意思，你說啥這是？交朋友啊，聽明？不是，那你可以用樂事跟他們交流呀。這麼離譜，大佬。哎，你怎麼知道樂事出了新口味？清新芥香味，就是這麼離譜。我試試。確實是偏偏薄脆哦。哎，我之前超愛吃樂事的原味的。但是咱們先拋開樂事不談了，拋不開，根本拋不開。聊天就要吃樂事，你聽着咔哧咔哧的聲音，節目熱鬧，肯定不會冷場的呀。咁我攞去同老豆試下先嚇。怎麼又聽不懂啊？目前毛陣營有4組完成了表演，而盾陣營有5組完成了表演。接下來的比賽會更加精彩。在他之前，我沒有對誰的生氣這麼的着迷，覺得有一種特別被解放的感覺。這是我的禮物嗎？我的生日還沒到呢。我非常後悔沒拍這個檔。練。不開玩笑，美團閃購馬上就到，感謝30分鐘好貨到手的美團閃購冠名播出。番茄是個寶，茄皇錯不了，感謝約一顆陽光番茄在裡面的茄皇聯合贊助播出，讓生活更開心。感謝國民白酒老村長特約贊助播出。96倍乳黃金續航母源自護理，感謝守護寶寶閃耀成長的 A2 紫藥 HMO 嬰幼兒奶粉贊助播出。找回狀態，脈動回來，感謝隨時隨地幫你 call back 好狀態的脈動行業贊助播出。聊天吃樂事，分享更快樂。本節目由片片薄脆樂事不停的樂事贊助播出。真好笑，真有機。本節目由3方認證真有機的海天有機贊助播出。脫口秀和他的朋友們第2季，每週5週6中午12點更新，會員搶先看1週。延伸節目，朋友們和他的脫口秀，每週1 12點更新 ，SVIP 搶先看1天，還有超多幕後視頻不定期掉落，記得準時追更哦。
灿烂，给个破框，哎，我就能下单。给我坨大蒜，大蒜就能下饭，谁都拦不住我，都我自己玩。给我一个木马，我就开始旋转，给我一个猪圈，我就开始撒欢。给我一顿臭马屁头有概念，哎，我反弹反弹反弹，哎，我反弹。天生就是自来嗨，原因留给别人猜，管他该来不该来，心不塞就不该打不败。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感谢新浪新闻、腾讯新闻、腾讯娱乐、易立群传媒、最人物、哈刊、扣儿小姐、王半仙、跳海大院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我偏不看，给包鲜艳。